可是，我今天跟郑楚瑶的约会搞砸了，我连这点事情都做不好，妈一定很失望。对了，就是因为江念宇，他不但要破坏我的感情，还要教坏我的男人，还要抢我的男人。哼，你说你为什么这样做？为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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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看脸？为什么认错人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个混蛋！你个冰块脸！为什么这样子？你个变态！不要够了！你既然是活的，那我刚刚说的话你都听到了。站住！你干什么去？你等我，你等我一下，你等我呀！你别跑啊！喂喂，你等会儿！喂喂喂，你要去哪里啊？你还没付钱呢。哦。老板娘，我今天忘了带钱包了，我能不能赊账啊？你还要赊账啊？这已经是第三次了。不行，你今天要是不付钱的话，我是不让你走的。你要帮他给啊？哇，这下太好了，你帮我付了钱啊，谢谢你。你刚刚干嘛跑啊？我很可怕吗？今天真是谢谢你了，要不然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哎，你把你的联系方式给我吧，这样呢，我就把钱加倍还给你。那怎么行？你打这份工也不容易的。我说要还给你，就要还给你，你就……哎，你去哪儿啊？我林星辰连人的人情都不欠，熊的也不欠。哎，你等等我，别跑！喂！你三条街了，你到底要去哪儿啊？喂，你有没有听到我在说话？真的很累，大晚上，你真的不要再走了，行不行啊？我跟你说话你没听见啊？你不许走！我都跟你说了，你不要再走了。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把那个熊头摘下来，我给你拍张照。你放心，我林星辰一定会把钱还给你的。你的反应怎么那么大？你是不是我认识的人？你快点把熊头给我摘下来，让我看看你是谁！我今天非拍到你不可！你别动，你别动，我的手链卡住了！喂，我新买的，很贵的，卡住了，卡住了！怎么办？卡住了！交代你的事情处理的怎么样了？已经有了眉目了。他进出都有保镖，可能有些时候不太方便。不方便？是。要真的不方便的话，就把那些制造不方便的人干掉。总之，我要你好好跟着他，我要让他生不如死。明白。谁？哇，公主抱哎！哎呀，会走光的！放我下来！我都说了我自己会走。
别动，你别动，我的手链好像又卡住了，你别动，你别动。哎呀，我叫你别动，你听不到啊。你的胸肌好像还练得挺结实的嘛。干嘛去啊？我们照还没拍呢，去哪儿啊？而且我的手链要坏了。喂喂，妈，你今天真是让我长脸，自己看一看。什么失恋痛哭公主病啊？事实是正主要放我鸽子，我就是打电话骂了他一顿而已。现在他们只愿相信他们相信的，谁管真相是什么？就好像你在大家眼中是我们林家正牌千金大小姐一样，不是吗？重点不在于你是被放鸽子，而是你在大家眼中有没有扮演好一个真公主。你自己好好反省反省吧。什么真公主啊？以为谁愿意当你啊？因为那个该死的郑楚耀，要不是他害我两次丢脸，我怎么可能到现在这样？等我林星辰报仇，你小心一点。喂，德叔，安排我到四月学院上学。对，就是郑楚耀在的那个四月学院。和我朝夕相处，你不会爱上我？哎，对了，看一下今天那个熊的照片，拍到没有？又忘了密码，猪脑子。江念雨。郑楚耀认识啊，不过已经休学了，应该不会再见到了吧。就是四月学院，这里就是我林星辰征服郑楚耀的战场。给，没事吧？小雨学长，不会吧？冰块脸不是已经休学了吗？
记住，你是公主，只能把最好的一面展示给大家。没想到我又可以在这里遇见你啊，好久不见。这两个人之间一定发生过什么。是躲在这里偷拍吗？别胡说八道，我这是搞创作，创作你知不知道？我就不明白了，林星辰，你什么都有了，为什么还要欺负于洋洋？我欺负于洋洋？对，我就是欺负于洋洋，我就是看不惯他一脸懦弱的样子。